昨天呢，北京市的老百姓啊，被一则消息给吓尿了。你去看新浪微博，还有网上啊，舆论场上一片哀鸿遍野，好多微信群里大家也都互相在传一个令人可怕的消息。什么消息呢？就北京日报啊，在报道蔡奇在党的代表大会上讲话的时候说啊，未来5年，北京市要抓好常态化的防控体系，要外防输入，内防反弹。要坚决贯彻动态清零的措施。这个消息一出来啊，北京市的舆论可就炸了窝了，老百姓可就炸了窝了。你想想，5年呢，那就意味着燕郊到北京的交通仍然可以随时中断。你现在打网约车，你可能还是跨不了区，你出小区可能就要出示健康码。然后呢，你到任何一个所谓带房子的地方，你都需要拿这种核酸报告。这种日子说白了不是人过的呀，熬几个月可以，熬5年，我估计北京市市民都得疯了。所以这个消息把大家吓坏了。但是这个呢，北京日报呢是在上午10点18分发的，到10点26分他就把这个给改了，把那个未来5年几个字给取消了，然后他还没解释。这一下老百姓更害怕了，为什么呢？此地无银300两啊！本来呢，大家还以为这是政府这个党的这个所谓的报告啊，一删掉，大家就以为党呢就是觉得该这么做。但是看到老百姓情绪一反弹呢，先不告诉你们，我们再用其他途径慢慢的告诉你们。这种方案我们其实也见多了啊，所以北京的老百姓也是有经验的，所以大家看到这种情况就更加害怕了。下午3点半，胡锡进环球时报的原总编辑啊，粉墨登场，他发了一条帖子。不过胡锡进这次还是没有雕盘啊，他表达了对这个2个修改稿之间的一个自己的看法。他说北京日报这个改得好，顺应了民意。北京市的一般老百姓啊，没法想象未来5年都过着今年上半年这种日子。我们相信北京市政府啊，一定能够想到更好的防疫方针，给民众以信心。这话呢，当然还是他这种雕盘体。所谓雕盘体啊，就是把自己的意见表达成一种盼望和期待。你看胡锡进所有的这个帖子都是这样，他从来不给党提意见，他提意见的话，他都是用这种期望的语气来表达。这个帖子说明什么？这个帖子说明啊，胡锡进第一没有第一消息来源，他也不知道北京市是不是未来真的就要搞5年。第二，胡锡进也吓尿了，胡锡进也害怕呀。他当时在北京市一开始搞所谓的封城的时候，他自己在家里头撸铁，他说这个我这个人我在家里头也没关系，我锻炼锻炼，我少吃点什么之类的。但是这种日子说实在要过5年的话，我估计胡锡进自己也得崩溃。所以胡锡进利用自己的这种微博啊，就发了这么一个呼吁，就希望北京市不要这么干。2个小时之后，就是昨天下午5点半，胡锡进又发了一个帖子。这一次他发帖子的时候啊，底气足了，因为北京市的一个领导啊，给他发来了一本蔡奇讲话的预印本。在这个预印本里头讲到这个防疫措施的时候，前面并没有这个未来5年。所以胡锡进呢就开始理直气壮地说了，这个未来5年确实没这么回事儿。那么什么叫预印本呢？我这里跟大家解释一下啊。比如说总理做的政府工作报告啊，或者党代会上那些党的总书记做的这种报告啊，包括像北京市党代会啊蔡奇做的这种报告啊，其实都是提前有一个写作班子，很早就坐在一起开始写了遣词造句啊，字斟句酌呀，形成一个报告。等到这个领导开会的时候，在台上念的时候啊，早就定稿了。定稿之后呢，为了让与会的代表更好的能够领会接收啊，在这个领导在台上念的时候呢，就会把这个讲话稿啊给印出来，人手一本。所以这些人在听领导讲话的时候，底下可以批注。所有的大会都是这样。所以呢，这个讲话稿本身呢是一个重要的证据。那前面没有未来5年，那就说明蔡奇讲话的时候的确没有说这未来5年。所以胡锡进就可以理直气壮地说了，搞错了。
那事情的原委到底是怎么回事呢？那么北京日报社的社长啊，叫田径云，他在昨天下午4点半的时候发了一个朋友圈。这个朋友圈呢，他其实带着有一点埋怨胡锡进的口气啊，因为他转发胡锡进的这个第一个帖子，他说啊，搞错了，是我们的小编呢，这个为了方便省事儿，把这个未来要做的1、2、3、4啊，提前做了一个这个模板，这模板写的未来5年套1、2、3、4、5，没想到把这个防控措施给套进去了，大家不要再以讹传讹啦，是吧？他就这个意思。这个解释呢，我仔细看了一下呢，倒也合理，但是我觉得北京日报社这么做不地道。为什么呢？你既然出了这样的纰漏，你为什么不公开辟谣呢？你为什么不公开道歉呢？你为什么不公开解释呢？你北京日报社的一个社长，你自己发一朋友圈，你也不在那个微博上，你也不在你的正式的这个所谓的信息公报上、新闻公报上说，你这啥意思啊？让老百姓传了一上午啊，从上午10点10分开始，一直到下午5点多钟，一整天都生活在胆战心惊之中啊，该当何罪呀？想想如果不是北京日报社，是南方都市报犯这种错误，怎么办？我估计得收拾他。如果是腾讯犯这种错误，我估计腾讯搞不好总编辑会被宣传部的人叫过去一通劈头盖脸的痛骂，甚至搞不好把他腾讯网都关了。但是北京日报社因为是党的亲儿子啊，就没事啊，造完谣之后没事啊，这属于典型的造谣了，对不对？明明蔡奇没有说未来5年了，那你的这个北京日报社的报道中间就说了未来5年，把北京市老百姓都给吓死了，造成这么严重的后果。如果一个普通人早就被我公安机关抓起来寻衅滋事了，那么为什么北京日报社的社长还可以如此淡定的发朋友圈呢？法律面前显然是不平等的，对吧？这也就是说，官方造谣可以，普通老百姓如果你说话不准确就抓你，这就是我们现在的行为逻辑啊。说完这个，咱们要说另外一个话题，就是为什么北京市的市民看到蔡奇讲话中间有未来5年这几个字就吓尿了，就吓堆水了？为什么？我们做一个假设啊，东京都最近也在搞地方选举，东京都的知事叫小池，是个女的啊。这小池就相当于北京市的蔡奇。那么假如说这小池在他们这个所谓的议会中间做政府工作报告的时候啊，说未来5年我们东京都啊要继续搞紧急事态宣言，每一个市民出去都要戴口罩，然后呢要禁足。如果这个时候老百姓会怎么说？或者他没有这么说，如果读卖新闻给他报成了说未来5年小池这个所谓的这个知识啊说啊，东京都一直要实行紧急事态宣言，一直要封城，大家都不能晚上出去喝酒。普通的市民看到这样的报道又会作何感想呢？我可以这里跟大家讲答案，很简单，大家就会笑话他们。即便你小池这么说，大家都会说你有这个权利吗？即便你读卖新闻这么报，大家也会说读卖新闻你有点常识吧。东京都的知事哪有权利宣布5年都搞紧急事态宣言呢？给他10个胆子他也不敢这么做呀，他有天大的能力他也做不到啊，对吧？这就是说在东京都这个体制下，其实小池如果真的想冒天下之大不韪，真的要搞5年紧急事态宣言封城，他做不到，他真的做不到，也没有人配合他。但是为什么北京市老百姓一听蔡奇，一听北京日报说蔡奇说啊，未来5年我们继续要搞这样的一种防控措施，不停的这种封城啊、精准防控啊、动态清零啊，大家就信呢？很显然，因为北京市政府做得到，他真的做得到，别说5年了，50年他都做得到。我问大家一句话，现在的政府动辄封城，动辄就搞所谓的隔离。前一段时间丹东不声不响被封了2个月的城，中间没发生一例，怎么着了？
谁能阻止他们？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的地方政府搞封城，到底依据哪条法律？你们知道吗？换言之，它依据什么标准？你知道吗？比如说是有阳性了，什么样的一个标准，它就可以搞封城；没有的话就必须解封。你知道吗？没有标准。北京你看说有阳性了就开始搞动态清零，那丹东没有啊，没有发现任何一例阳性啊，他就封城几个月啊。他们的理由说是我们靠近边境，地方比较敏感，就封城了。这是理由吗？这是依据吗？你不知道啊。所以啊，我们现在的政府啊，依据什么标准，依据哪条法律封城，你根本不清楚，你也根本不知道。再者说了，如果我们的政府违反了法律授权，明明不可以封城，他封了；明明不可以把人转移，他转移了；明明不可以把人隔离，他隔离了。你有什么办法吗？你毫无办法。所以老百姓看着政府啊，他就知道，如果他真的想封城，如果真的想搞5年，他真做得到。其实我们国内现在这样一种所谓的动态清零的措施，到底会持续到什么时候啊？我过去我也分析过，我的分析是至少到明年两会之后。我的分析是基于我对共产党的这一套所谓执政逻辑、管理逻辑得出来的。为什么呢？因为啊，今年20大，明年两会都面临换届。20大呢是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人换届，这个所谓的明年的两会呢是国家领导人换届。这一届的换届呀，跟以往的换届都不一样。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改革开放以后啊，邓小平定下的规矩，就是党和国家领导人只能连任1届，干10年就下台，就交班。但这一届呢，很可能要突破。当然，现在还并没有到20大啊，并没有到明年两会啊。但是我现在预言就是要突破了。那么，既然这个改弦更张啊，它肯定对社会管控的措施要加强。本来遇到两会啊，党代会之间呢，社会舆论呢，社会组织的控制啊，都是要加强的。比如说每年两会前夕啊，或者党代会前夕啊，把北京的流浪汉都清走，上访人员都清走。而这个提前几个月，这负面报道就不让有了。那今年面对这样的情况，那肯定更加严格的进行管控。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这个所谓的动态清零这个措施啊，不会结束。但是这是我基于我对共产党的执政逻辑得出的结论。但是之后它就会结束吗？你问我，我还真就不知道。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措施啊，对他们有好处。有什么好处呢？就是这样一种所谓的疫情之下的社会管理方式啊，对他们管理社会来说啊，方便有效。出门就得拿健康码，不服啊还可以给你附红码，你想上访搞一个黄码你就完蛋了，对吧？多方便呢。有人说郑州市那个被处理了，处理呢是因为没有请示党。如果党有一天这么干，你有什么办法啊？所以啊，这一套管控方式对现在的管理者来说，实在行使起来太便利了。能够制约他们的唯一的一个因素就是经济增长，因为这样一种管控方式，动不动就封城，动不动就隔离，经济会一落千丈。但是假如说经济还可以在这种情况下复苏，它没有任何动力去改变现在的管理体制。可怕吧？就是这样的。所以呢，我们根本不知道它会在什么情况下结束这样一种所谓的动态清零的措施。这就是今天中国的社会现实。所以啊，北京市那个宣布啊，5年，未来5年没有之后啊，有些人欢欣鼓舞，有些人还不无悲哀呢。他说啊，5年还有点盼头，可现在倒好，变成无期徒刑了。你知道多长时间吗？北京不是5年动态清零的措施，你知道多长时间吗？几年？谁能回答我们这个问题？谁也回答不了。为什么？专制主义啊，最大的问题还不是让你失去自由，
而是缺乏稳定的预期。什么意思啊？比如说我们过马路，我们从一个简单的道理开始讲起。过马路，我们为什么要红灯行，绿灯停？是因为我们红灯行的时候，我们知道对面那条马路的车它是红灯，它会停下来，所以我们绿灯过去的时候，那车不会过来撞我们。那么我们红灯为什么要停？因为我们知道红灯的时候，我们前面这条马路车会开过去，我们如果上去的话，就会被车撞到。那么只有这样一种稳定预期的情况下，人们的行为才会形成一种和谐的交通关系。对于社会管控也是如此啊，哪怕是监狱里，也必须有一个稳定的预期才能管理。比如说，你跟犯人讲，说如果你要越狱啊、击毙，你好好改造啊，可以提前释放。这犯人就知道怎么做了，对不对？但是你告诉他啊，你越狱的时候，今天击毙，明天呢有可能没事儿。你想犯人会怎么做？如果你又跟犯人讲了啊，你今天好好改造啊，我明天给你好好释放。但是如果你明天好好改造呢，我有可能给你加刑。你想想这个犯人会怎么做呢？他就会混乱，对吧？他不知道怎么做理性决策。我们这个社会一样的，对于在一个专制的社会中间，没有稳定的预期，我们每一个人就没办法做出一个所谓的理性的决策，这才是最可怕的。所以啊，我最后还是要问每个人，你们扪心自问一下，北京市的动态清零措施啊，如果不是5年的话，到底是几年呢？谁能回答我们这个问题啊？我相信啊，蔡奇他自己都不知道，不信你去问问他。